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Wolfie。在过去2年间，已经教学了超过500节的中文课。很多人学习中文都是从你好、谢谢、对不起开始的，这些都是非常基础和常用的词汇。那么你知道，如果想要开口请其他人帮忙的时候，该使用哪个词呢？今天我就要用90秒的时间来教会你一个非常实用的日常词——麻烦。它的字面意思是 trouble 或 troublesome，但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常常用它来礼貌地请求别人的帮助。潜台词就是抱歉，我给你造成了不便，很像英文中的 sorry to bother you。关于它的用法很简单，首先它可以用在句子的开头，后面跟着具体的请求，结尾往往会搭配使用谢谢，比如麻烦关上门，谢谢。有时它后面会跟着具体的请求对象，比如麻烦你排队，谢谢。或者我们也可以先提出请求，再用麻烦了来结尾，用于表示感谢。比如可以给我一杯水吗？麻烦了。在工作场合，它也可以作为书面用语，用来表示提醒或请求。比如麻烦查收邮件，谢谢。怎么样，学会了吧？相比于直接使用请，用麻烦会显得更加的委婉和客气。如果你能够熟练运用这个词，人们会认为你的中文说得非常的地道。如果你想学习更多实用的中文知识，欢迎搜索并订阅我的课程，我们一起快乐的学习中文吧，加油！